是果果生活坊。很多男士都很喜欢抽烟，但是你知道在冰箱放2根香烟有什么作用吗？赶紧跟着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张纸巾，然后将烟丝包在上面，之后用一个橡皮筋儿将它给扎紧。因为香烟里面含有尼古丁的成分，可以轻松的去除异味，而且烟丝里面含有烟碱，可以有效的吸附异味。接下来我们就看看它有什么妙用吧。第一，去除冰箱异味。我们家里的冰箱里面会放着各种各样的食物，时间一久就会串味儿，这时候我们可以将它放在冰箱的角落里面。大家千万要记住，不要让香烟接触到我们的食物，因为一旦接触到我们的食物，会让食物更加容易变质。这样把香烟放在冰箱坚持1个星期都没有问题。之后我们可以将它拿出来晾晒一下，再重新放进冰箱里面继续除味。第二，春天的时候空气潮湿，衣柜里面的衣服容易发霉，这时候我们可以将包好的烟丝放在衣柜中。烟丝可以有效的吸收水分，起到干燥剂的作用，而且烟丝中含有尼古丁的成分，能够防虫。没想到在冰箱里放根香烟作用这么大，大家赶快也来试一下吧。好了，本期的生活小妙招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请点赞加关注吧，或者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